还要下雨，又没见过狗子上完厕所非要扒拉几下土的。这种行为哦，不是他爱卫生，也不是他要把大小便埋起来，这就像卖羊肉串的拿个扇子扇风，为的是把味道散出去。因为狗狗的汗腺啊在爪子上，这样跑几下能帮助他更好的霸占领地。一般来说啊，这种行为公狗比母狗出现的更多，小型犬也要更多一些。这是属于狗子的自娱自乐，但是你可千万别站他后面。